何正玉今晚又不来吗？他不来，根本没有办法知道病床上的我怎么样了。佳兰，佳兰，佳兰，我来了。你昨天去哪儿了？怎么也不说一声？出差，我不是跟你说过了？是说过，但我怎么知道你说的话是真是假？ 证据。二二年的陈佳兰医疗费一直以来都是由穆世明承担的，那怎么能行？你是我女朋友，这个费用以后我来付。所以我就多接了几个案子。昨天出差去外地，那你出差为什么弄得像搬家一样？ 怎么不说话？你是不是故意玩失踪？你很在意我搬走？谁在意了？我们两个现在是没有关系的，而且我自己的医药费我自己付。你都没有跟我说一声，你为什么擅自做主、啊？你不是很精明吗？怎么现在变成一个冤大头了？大军说过。 恋爱的人智商就为零，但你现在是负数了。你不经过我的同意，单方面提出分手，我也可以不经过你同意，擅自把医药费付了。佳兰，你不是不相信我们有未来吗？我可以告诉你，有。 我不信，想看吗？看什么？未来吗？我还能怎么去穿越呢？跟我来。 周正宇，你在搞什么？ 你搬东西是为了这些，这就是我给你准备的惊喜，一直别人没跟你说。这一幅画是我们改变了一切。你醒来后见到我，你知道你第一句说了什么吗？你说你怎么都不刮胡子、啊？我说因为我没日没夜的照顾你、啊。 心这一幅，是你康复后，我带你去海边餐厅，那一天，你打扮的漂漂亮亮的，我请你吃牛排。 是我们结婚后去了海边旅行，Santorini。那天你哭红了眼。这一幅，是我们有了孩子，孩子皮臭的像个小老头，我们俩还在担心孩子以后长得好不好看。 当我们有了孩子之后，第一次因为孩子而争吵。这是我心中的未来。 一起老了，一起坐轮椅，说好了一起走，谁也不许先走。这不是未来，这是童话。